第九型有和平型、调解者、老好人的别名，是众多个型号入面最易相处的一个。他们乐观豁达，亲和力指数爆灯。九号的情绪稳定，有很强的同理心，愿意聆听其他人的意见，亦都能够了解不同人的立场和出发点。在团体入面，九号扮演中间人的角色，大家有什么不妥啊，讲不掂数，找九号就啱晒了，因为他们重视和谐，是一等一的拆弹专家，擅长化干戈为玉帛。印度圣雄甘地就是典型的九号例子。甘地之所以被称为和平使者，是因为他以非暴力不合作这种四两拨千斤的策略，带领印度独立革命成功。另外，九号与世无争，心如止水，成尊佛感，面对冲突的时候不像八号那么火爆。他们信奉忍一时风平浪静，退一步海阔天空的道理。如果奥运有得斗不发脾气，他们一定是金牌得主。九号做事可以用两个字来形容，就是松容。就算今晚要赶 deadline， 他们都定过台游。有一个九号的老细的确是员工的喜讯，他们奉行放任政策，高度自治，做不完就听日先咯。主张无为而治的道家代表人物老子，都很大机会是一个九号。传闻所有九号仔都来自顺德，因为他们很顺德人，绝少 say no。 你想 BBQ 啊？好啊， Pizza 啊？无所谓，煮埋俾你食又得啫。这种没主见、什么都模棱两可的性格，被人批评为墙头草。九号仔在决定一些重要事情的时候，会采取拖字诀，甚至出动消极不干预政策。如果你想逼他们啊，我劝你都是悭翻啖气啦。九号仔的眼神柔和，有时会元神出窍，好像未瞓醒咁。他们行动慢条斯理，讲嘢拖住尾音，口头禅是但啦，冇所谓啊，到时先算。